姓名李优和，昵称小和，让姑娘受惊了。姑娘真的抱歉，让你不小心受惊了。点了点头，回头看了已暗下的天色。左上角 QR code 怎么变转守为攻了？靠腰。我们今天要玩的这个叫做《长安养成记》的一款游戏啊，那这个就是一个古风疗愈系的手游。想必最近有看广告的话，应该都有看到我们有去出演这个《长安养成记》里面的上县令啊。那我们现在就是这个官啊，现在要巡视这个城镇。来了，我们现在要介绍这个九州的玩法。那九州是什么呢？你养到了一定的实力以后呢，在这个大地图上可以去掠夺别人的粮草啊，或是打这个盗贼啊，甚至可以去攻城。那离我最近的城好像在这边吧，这个是宣州城，哇，175级哎。攻城前呢，有些东西要准备啊。越早开始玩这个长安养成记啊，你就越早开始收税、收黄金、收木材、收这个木桶，可以升二级兵了啊。这就是我们的兵力，我们的角色应该就是我们的将军了啊。将军可以带着兵去攻城这样子。然后呢，城中还会有很多有趣的事情啊。你看到我的李定渊带走了没？就是因为我有把这个可爱妹子收入队伍中，你只要收进来后呢，她就会在你的城镇里面逛街。她逛街的时候就可能会有随机事件啊、嗯，点一下接回了流民啊、嗯、，OK， 反庙会喽，反庙会就可以拿钱了，有钱呢就可以推图。盛况空前，薛海一次薛2亿。要氪金吗？基本上这就是个疗愈系手游。如果你愿意氪金的话呢，你就可以组到更强的阵容。如果我特别想要这个李令月，呵呵，这个可爱的妹子，靠腰都被老婆了。你有特别想要哪几只呢？你可能就会要氪一点点，但是也不用很多。满这杯，接着我，升到130好了，130有技能妹子。哇，人口不够，被锁等级。九州击败14山贼，好吧，既然被锁了，我们只能用别的方式来赚人口。前进九州，三级三九打零吗？这些山贼他妈比城主还猛，这个城主才175级，妈山贼这么猛，直接把城都占了吧？啊，我看一下，这个穿的比较高级的山贼，兵力有点不够哎。嗯，管了啦，妈臭山贼，子弹力开窍了。哎，大小怎么这么猛？还好腰三贼都打不赢啊，给他三个把剑啊，他就会送我们三个准剑关系。给了给了，这个准剑关系很有用啊，有了以后就会让你跳钱跳得更快。基本上这就是个收钱游戏，你就是要在这边压榨这些百姓。你看我跳钱的速度又变快了，现在一分钟跳612万，你们可以升了吧？要6个小时哎、欸。你想要跳过就要花元宝啊，啊不然就是平常你盖了以后，你就可以去做别的事啊。长安养成记呢，相当的休闲啊，很适合你在玩其他游戏的时候，像打LOL会打台服啊，排特别久。但是呢，我排队的时候拿出这个长安养成记开始玩呢，我觉得那个排队的时间过得好快哦。我今天才玩到九州而已啊，如果说你早点玩到的话，你就可以有更多的资源了。有流民待安置。哦，这个就是怕你现在不知道怎么变强，他会跟你说你现在怎么知道处理。知己轩情况呈报，还没有礼物送给知己，点选想要邂逅的知己类型，当然是要邂逅个红颜知己咯。你想要选择日后结交的知己性别，妹子妹子。我要跟他邂逅吗？姓名李优和，昵称小和，这样的女子注定是不凡的。还是我们掰弯一下，怎么感觉男的比较帅？好啦，妹子妹子妹子，只要是妹子都好。你别怕，咱们哥俩不是坏人。你们休得无礼。哎，我们来主持公道了。看到我，你们就吓得屁股尿流了吧？啊！来人，这个两个大壮当街骚扰女子，带走。让姑娘受惊了，姑娘真的抱歉，让你不小心受惊了。李优和听罢，些许红晕攀附双颊，这是他脸红的意思吗？他已经爱上我了吗？哎，有妹子了，还可以有后宫是不是？这是我第一个妹子吗？之后这边应该会满满的人吧。我跟你萍水相逢，为什么我要送礼给你？我又不是工具人，坚决不送，情意难言。总觉得日子还长。动作呢？有什么动作？
靠腰还要三级哦，还是送他吧，我们先升到三级看看。三级了，三级了，这一次通过了吗？莞尔而笑，他眼睛这样闭一下，我还以为会有更大的动作，原来就是眼睛闭一下，他对我们笑了一下啊。OK OK， 我们想多了。你可有读过永禅？当然读过啊，骗人要骗他。这篇文章如今看很亲切，是我儿子读过的嘛，我也背过啊。男生建立好感度的方式呢，就是要让女生有一点点崇拜你，所以呢你要很牛逼，人家要先崇拜你并且尊重你呢，才会喜欢你，知道吗？如果你成为工具人呢，他就不会尊重你了，不会对你有好感。小猴只会死硬背，肯定不如大人，所以长大一些再读便有新的感悟。来啦，跟他一起约一起读书啊，既然看到这篇文章，不如一起研读一番，哈哈哈哈，直接约读。哎、欸，点了点头，回头看了已暗下的天色，天色已晚了，明日有空。什么天色已晚，你讲什么东西，天色晚才好啊，来一起来我家读个书。小猴进后，哎、欸，就这样哦，天色晚了才好。OK OK OK， 亲密值就上升了。徐海徐海，每天都来找他，增加点亲密值，想必最后编护师。哦，这木头的还没升呢，升一下。采木头的速度 up up。难怪我一下就满了，原来我建筑等级那么低哦。储存上限450万，我今天睡一下觉它就满出来了。先让它升一下，多升一下它比较不会满出来。奇怪，我看我的战力不是40000多吗？怎么打不赢刚刚那个山贼啊？奇怪啊！再干他一次，我要打死这个臭山贼！怎么可能连山贼都打不赢？讨伐，自动补兵，有了啦！看一下27663，如果我的鼠属升级的话呢？第七级，提出27663，27靠腰有看呢、欸，可是看的很少啊！出征出征，臭山贼！了吧，击败了一次山贼喽，靠腰好像打不赢哎，我只打得赢这个烂山贼。好吧好吧，然后最后我们变得更强了以后，就可以把这个城给占了。那、啊、这地图有多大？哇，这也太大了吧！长安城哦，哎呦，有神装哎！只要能够站到长安城，就可以有神装，是不是？太牛逼了吧！我们要一路从旁边进攻长安城，是不是？我现在只是在边边的最废的城。我的妹子等级是不是不够？没办法升啦，教材不够啦。要教材的话，就是要开班授课。哇，我们来授点课。这个资质太废了，下去开始授课。叫这个老头来教书最好了啊！这个老头比较博学多闻，以武会友是什么？90秒内通关哦，这边有一堆人口啦，靠腰，难怪我人口那么少。一刀秒杀，一刀秒杀。那、哦、我可以升级了没？只能当孤主，要8170人口，人口不够，只能以武会友了。游戏是不是需要氪金啊？就说了，这种疗愈系手游，氪金跟不氪金的玩法不一样啊。啊，如果你想要去九州，你只想要占个小城的话呢，你估计练一练，你不用氪什么金，你也可以占啊。如果你想要占长安城呢，就大家集结盟友啊，你可能也要氪点金嘛，那可能难免。啊，大绝集太久了吧，李音乐。人家都放，别人都打完，他大绝才放出来。战报数据输出，靠腰50000。阿娘，你补20000血有屁用啊！人家血300000，你补20000有屁用？这个好像是来坑爹的、啊。这两只这么难抽，好不容易抽到了，结果还这么废。他这辈子超难抽的，抽到的几率就只有1%。给你抽了2张，还给你合到5星。结果你这么废，再抽一只，靠腰，再一只。绝啦，没有办法保底。然后顺便再讲一次啊，只要现在点选我们聊天室的置顶连结，就可以有这个百万银赏的活动，有成百上千的抽卡道具、纸笔成品宝玉，还有这个王昭君、林心如专属皮肤等道具兑换。我们今天这个长安养成记啊，就玩到这边，就先玩到这边。回头看了已暗下的天色，天色已晚了，明日有空。什么天色已晚？你讲什么东西？来，一起来我家读个书。哈哈，这个可爱的妹子，靠腰都被老婆了。还是我们掰弯一下，可以一起动作了吗？子弹力开窍了。哎哎，大小怎么这么猛？